钱一个模。刚才他把那个温度的那个设的大100，一开始50嘛，这上来就搁。有点这样，但是它温度不均匀的，再来一些吧。慢点，慢点。没事没事，你就慢慢拿，不着急。别打多了啊！慢点。也不让淋水是吧？不让淋。稍微淋一点没事，就是凉的时候才水多了行吗？待会儿最后一根了。还要再低一点，温度再低一点，不要。